外来看到呢，这个利奇马台风它的暴风半径扫过北台湾，不过在桃园市呢，目前是天空飘着毛毛细雨，台风看起来影响还不是太明显的。我们来看到这一段最新的画面，来关心到桃园地区的状况。这里呢是在火车站附近哦，外面呢我们可以看到还是有一些计程车在这边排班。不过呢，今天桃园市是因为利奇马台风停班停课一天，所以一大早呢在街道上还是看不到太多的行人哦，人也比较少。那么当然呢，很多的服务业也因为安全，所以并没有营业。所以我们看出来呢，整个街道上今天一大早人潮是比较稀落的。而桃园地区呢，现在的风雨看起来是比较小的，市区有不少地方甚至是无风无雨。不过呢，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如果说你今天准备要前往山区的话，还是要特别留意哦，因为农委会已经发布了土石流的警戒预报。另外，在桃园的复兴乡台七线32.5公里，已经有地方是道路坍方，目前全面的封闭，还在抢修当中。